请宿主做好准备，这次的身份是家电体验官。当洗衣机长出机器人脑，洗护界真的彻底疯了。我现在呢是在松下的发布会现场，马上签约仪式就要开始了，跟我一起进去看看。看得我真的是热血沸腾啊！这不仅是一次简单的签约啊，更是洗护行业和机器人领域的深度融合。松下是100年洗护科技沉淀，宇树呢也是全球先进的人形机器人技术，共同打造了行业人形智能导购概念机器人，真的是重新定义人机交互的边界。哇，你看那边机器人居然在跳舞，这还是发布会的现场吗？这明明就是街舞比赛的现场，太 power 了。不过啊，他们不光跳舞特别牛，还是导购的一把好手呢。不信你们瞧我考考他。如果洗衣机有烦恼，他会为什么事情难过呢？如果洗衣机有情感和烦恼的话，它可能会因为以下几种情况感到难过：一、落在当人们往洗衣机里塞太多衣物时，洗衣机可能无法正常运转，这不仅影响洗衣效果，还可能导致机器受损。洗衣机最想吐槽我们人类什么行为呢？洗衣机最想吐槽的是，人类常常把袜子单独塞进洗衣机，还有那些带金属拉链或没掏空口袋的衣服，给洗衣机带来了不必要的负担。请记得使用松下柔顺剂和智能投放功能，让洗衣更轻松。我宣布啊，这机器人简直比我的闺蜜还要懂我，全流程的产品讲解，还能重点对准你的问题。我实名建议赶快量产。松下这次算是把洗衣机的 AI 算法和宇树机器人的运动神经焊在一起了。从今天起，洗护不再是单调家务了，而是一场科技与艺术的双重盛宴。